最漫长的一日，最温暖的陪伴，每日与主同行，扎稳一生信仰的根基，伴你成长。我是阿清。使徒行传七章五十一至六十节，你们这些顽固的人啊，你们的心跟异教徒的一样，对真理充耳不闻。你们要长久抗拒圣灵吗？你们的祖先就是这样，你们也是一样。那位先知没受过你们祖先的迫害呢？他们甚至杀害那些预言异者要来的人，这异者就是被你们出卖、被你们杀害了的基督。尽管你们从天使手中领受了上帝的律法，你们却故意不去遵行。犹太人的领袖被斯提反的指控激怒了，他们愤怒地向他挥动着拳头，斯提反却被圣灵充满，松容地定睛望天。他看见上帝的荣耀，又看见耶稣站在上帝右边尊贵的位置上，于是就说：看啊，我看见天开了，人子站在上帝右边尊贵的位置上。众人掩着耳朵大叫，向他冲了过来。他们把他拉到城外，开始用石头打他。那些指控他的人脱下自己的外衣，丢在一个名叫扫罗的年轻人脚前。众人用石头打斯提反，斯提反就祷告说：主耶稣啊，求你接收我的灵魂。他跪下喊着说：主啊，求你不要追究他们这个罪。说完他就死了。今日同大家分享的主题是说出真相的勇气。面对不义的事，你会保持沉默，抑或勇敢地讲出真相呢？我们怕得罪人，尤其是在工作上遇到上司或者同事不合理的处事方法，碍于情面，我们不敢劝阻。即使是大胆敢言的，但是考虑到自身前途，亦都怯于规劝，讲出真相真是需要勇气。到底这份勇气从何而来呢？乃是来自对真理的确认和对上帝的忠诚。斯提反直斥犹太人抗拒圣灵、杀害基督，因而惹动了众人的怒气。忠言逆耳，黑暗厌恶光明，这个是不变的道理。众人不愿意聆听，却合力将斯提反推到城外，用石头活活打死。斯提反为真理付上生命的代价。有时候我们以为明哲保身，不犯错就最好不过，我们忘记了没有活出真理亦都是一种罪。在不义面前沉默，就是默许不义的做法。圣灵的声音被压下去，良心日久麻木，好像落惯了的铁一样。如果我们将不义看得轻松平常，愿上帝重新赐我们洁净的良心。如果我们在真理和利益之间犹豫，愿上帝让我们看到持守真理的永恒价值。如果我们正是为讲出真相而付出代价，愿上帝亲自给我们奖赏和安慰。斯提反看见上帝的荣耀，坚固了他的信心，让我们也都仰望上帝，在工作和生活上得着智慧。斯提反因为指出犹太人的罪状而赔上性命，我们有没有这份勇气呢？多谢你收听由和谐频道制作的《每日与主同行》，材料节录自汉语圣经协会出版的《天天亲近主》。欢迎你在我们 Facebook 留下你的足迹，听日见啦，拜拜。